2025年7月19日，全世界为之震惊，39架商用客机在桃园机场接连在狂风中摇摆翻腾，却没有一架发生事故。这个事实宛如惊雷撕裂一切成见，震动了全球媒体。CNN、NHK、路透社齐声以标题轰动：台湾的奇迹，39次死亡挑战，39次安全归来。在社群媒体上，一段记录 EVA Air 波音777硬抗暴风的影片瞬间爆炸，短短24小时就突破4800万次观看，数以千计的国际留言涌现。有人写道：台湾的飞行员不是凡人，他们是被暴风锻造的钢铁。这句赞美如利刃般斩碎了所有曾经的嘲讽，因为过去多少人冷笑台湾只是一座除了台风与地震什么也没有的小岛。然而如今，这些曾被视为负担的东西，反而成了踏板，把天灾转化为淬炼钢铁翅膀的熔炉。每一阵狂风都成了严苛的老师，每一次颤抖都成了实战的考卷，而成果便是那份任何国家都不敢轻视的坚韧。只是当这份自豪攀升时，不少低语的怀疑也开始蔓延。这究竟是真相揭露，还是精心营造的媒体操作？39架飞机在同一天全数脱险，究竟是奇迹，还是统计上的侥幸？有人酸言挖苦，说那只是走运而已。但一个刺耳的问题逼人思索：怎么可能称之为走运？当39架飞机同时挑战死神，却又同时安全降落，这个问题悬在空中，让全世界的目光都无法移开台湾。讽刺的是，2025年7月19日这一天，让全世界不得不颤栗铸成认台湾飞行员的本领。可就在10多年前，这些特质却曾是笑柄。2010年 China Daily 曾以耸动标题写道：台湾飞行员在台风里练生存，但没什么值得学习的。这句话被转发数万次，成为一种嘲讽，说台湾的飞行员只是习惯天灾，而不是经过专业训练。2012年于新加坡举办的一个国际航空论坛上，一位中国专家甚至直白挖苦，他们在风中飞行就像风筝，只要一根线断了，一切都烟消云散。这番话还被 AFP 在一则短讯中引用，但很快便被遗忘。然而，对台湾人来说，那像是一道持续隐痛的伤口，被视为业余，只是侥幸存活于恶劣环境之中。连数据也曾被拿来当笑料。2015年，国际民航组织 ICAO 的一份报告指出，在2000年至2010年间，往返台湾的航班有 74% 曾因台风或强风而改道或延误。这个数字被中国媒体大肆利用，来证明台湾航空的不稳定。但他们并不明白，正是这些一次次遭遇不稳的经验，才成了任何国家都无法复制的巨大训练场。甚至在2017年的台风季，南华早报还发表评论，坐上台湾的飞机就像在赌运气，乘客边笑边祈祷。当时的世界只看到颤抖的机身，颠簸的起飞，却没意识到那些看似脆弱的瞬间，正是在锻造飞行员的钢铁神经反应。每一次俯冲后再拉回平衡，每一阵逆风强力拍击机翼，每一次飞行员在瞬间必须抉择是立刻迫降，还是拉杆冲进风暴都，逐渐累积成一笔无形资产。而这是世界上任何模拟训练都无法取代的。当时的讥讽声音像一首合奏的乐曲，从北京到香港，从专业论坛到大众新闻页面，人们讥笑说台湾只有台风当老师，说他们能活下来是因为习惯危险，而不是因为有技术。甚至不少学者拿岛上台风登陆的频率数据来当成航空基础设施孱弱的证据。但这些话语只更加深了台湾人心底被看轻、被摆在国际航空棋局边缘的感受。当时的台湾就像是被排斥的局外人，只在机场被暴风瘫痪，或航班因乱流被迫紧急降落时才会被提及。在国际电视新闻上，
人们只看得到乘客抱头祈祷的画面，却忽略了驾驶舱里那些满头大汗却仍紧握操纵杆、眼神紧绷却毫不畏惧的飞行员。那些影像不是侥幸，而是经过数千小时风暴飞行的锻炼。世界看不见，但台湾人永远不会忘。于是，每一句讥笑，每一个被单向解读的数字，每一则短小的国际新闻评论，都像一根根针刺进自尊。正因如此，2025年7月19日不仅是一场航空安全事件，更是一记历史性的反击。那是一种回应，不靠喧嚣的宣言，而是以赤裸裸的事实呈现于数百万双眼前。39架飞机在风暴中颤抖，39次全数成功降落。曾经的冷笑此刻哑然，曾经的轻视此刻低头。而那些长年活在被嘲弄阴影下的人们，如今抬头挺胸，因为真正的力量往往隐藏在世界最看不起的事物里。而台湾正用自己的天空证明了这一点。2025年7月19日傍晚，桃园国际机场上空成了一处严峻的试炼现场。当台风威帕环流横扫而过，猛烈的侧风横切跑道，迫使多架班机必须先行重飞 （go around） 才能稳定落地。现场记录显示，当天有多架班机都不得不重飞。突如其来、方向不断改变的强烈阵风沿着跑道边缘造成低空风切变 （wind shear）。逼得飞行员必须在瞬间做出抉择。一段由摄影师郑家正在机场边缘拍下的全景，影片随后被上传至社群。原文注解为：下，今天桃园机场长荣777客机遭吹偏，摇晃险磨地，惊险重飞，立刻成为焦点。当天最受瞩目的正是一架长荣航空波音777。在极端的侧风条件下进行进场降落。初始阶段，机身保持超过15度的 crab 角度与跑道轴线明显偏差。从影片估计，机首已明显偏离中线。进入 flare 阶段时，起落架疑似在不到1秒间轻触地面，机身因风脉冲向左偏斜，组员立刻决定重飞。这是遇到不稳定进场时的标准程序 SOP。在加推力阶段，引擎全力输出，机首抬升，起落架短暂保持下放，以减少阻力后迅速收起。全程动作符合安全飞行规范，以避开桃园周边的都市地形。经过短暂等待，低空风况稍稳，该架777再次进场并顺利安全降落。此事随后获得台湾各大新闻确认，机舱内的分工清晰可见。机长专注控制方向，并用方向舵 rudder 在跑道末端踢正角度。副驾全程监控 localizer 偏移与下降率，并按照 CRM 流程精准读出 callouts。之所以在刚触地瞬间立刻重飞，是因为 drift 指示已超出容许范围，且 sync rate 不稳定。与其勉强落地，不如当机立断，确保绝对安全。这也正吻合现场所观察到的重飞。部分乘客事后回忆听到连续 beep beep 警报声响，接着引擎推力瞬间拉高将飞机拉升。从影片动态分析，机身曾一度向左倾斜约10至12度，随即快速修正，这是遭遇 gust front 进地面的典型反应。当地媒体报道时也特别强调险磨地画面。虽然影片解析度不足以确认火花，但强烈的晃动足以令观众屏息。对照2008年汉堡机场事故，一架汉莎航空 A320在强侧风中 wingtip 触地后，不得不重飞。当年震撼全欧洲并引发多起调查。相比之下，桃园的777仅疑似轻触，且随后平安降落，差异明显。最大亮点在于台湾机组能于 gust 与 wind shear 快速变化下即刻果断决定重飞，并能在短时间内重置，心态再度进场，前脆利落，不让测试超过安全极限。正是这份纪律与胆识造就差异。这一天风势疯狂，但标准与专业仍然胜出。
现场影片迅速疯传，媒体标题强调惊险中飞，乘客吓到疯。然而在惊呼背后，是飞行员绝对冷静的掌控，是最有力的证明。在风暴中，规范与本领才是守护天空的真正基石。这也再一次彰显，台湾不仅有台风，还有从台风中段练出的翅膀。当机长推油门准备重飞时，整个舱内瞬间静得出奇，随后爆发在急促呼吸里。驾驶舱里那标准化的动作，化成了座椅上每一个人真切的体验。媒体标题里的摇晃、险魔地、惊险重飞，不再只是荧幕上的字句，而成了乘客心跳的节奏。靠窗的14F 座位回忆，进入 flare 时，我听到 beep beep 更密集，手紧抓椅扶，感觉整个身体完全失控。一位65岁探望孙子的老人说，我以为再也见不到孙子了。当飞机拉升时，我像孩子一样哭了。在22C 的年轻，母亲抱着6岁孩子回想，孩子问我，飞机是不是在跳绳？我只能笑，但心脏都掉下去了。一名匿名空服员补充，我们听到简短 call out， 非常冷静。我心里告诉自己，按程序就是安全。这些描述印证了新闻中吓到疯的说法。乘客在经历强烈摇晃与险象后中飞，生理与心理反应全然显露。有人说手心冒汗，身体微微发抖，持续几分钟，甚至有些人因瞬间记忆力变化而短暂耳鸣。心理层面，感觉可分3阶段：起初在疑似触地时的僵直，接着在引擎怒吼、拉升时的急促呼吸，最后是在回到稳定航线时的释放。这些反射不斥是一堂在密闭舱内上演的集体心理课。情绪的顶点在第2次安全降落时释放，全舱响起掌声，由中段扩散至前后，持续约7至10秒才间隙。这掌声像是所有乘客给机组的共同签名，把个人的恐惧化为集体的感谢。舱外数百万双眼睛也在注视。摄影师郑家正上传至 Threads 与 Facebook 的影片，附文下：今天桃园机场长荣777摇晃险魔地，惊险重飞，迅速疯传。关键词：重飞 ，Go Around。几小时内就成为台湾航空圈热议焦点，留言充满典型反应。换作是我早昏倒了。台湾飞行员真是钢铁神经。另一位 spotter 的影片甚至指出，当天有多达39架班机被风偏斜，让大众意识到这不是单一幸运，而是反复展现的本领。国内舆论交织住骄傲与忧虑，民众说与台风共存，所以习惯台风，但习惯不等于轻视，提醒人们骄傲不能掩盖天灾随时潜伏的事实。国际上，外国账号纷纷表达钦佩。许多人转贴影片时用上 badass pilots 或 still nerved 这类词。国际媒体则强调 YPA 环流带来的侧风与强烈阵风，描绘惊险画面，但最后以绝对安全收尾。从一艘波音777的狭窄舱内，到外界汹涌的社群浪潮，情感汇聚成同一脉动，恐惧化作钦佩，紧张化作感恩。最终成为一份信念台湾的翅膀，已向全世界证明了真正的本领价值。在乘客与观众情绪爆发之后，世界立刻提出疑问：为什么台湾飞行员能做到许多其他国家失败的事？从舱内那令人心惊胆颤的瞬间，到社群媒体上满意的赞叹，所有目光都渴望一个科学的解释，一个令人信服的分析，来理解这场看似违反常理却又真实发生在7月19日的奇迹。BBC Asia 于2025年7月21日引用航空气象学教授 John Marwitz 的话，仅仅 0.7 秒，飞行员就准确选择了重飞的时机。这种反应不是来自模拟，而是来自实战。Aviation Herald 则引述一位前澳航机师的观点：我们在模拟器里练习侧风，但永远无法重现太平洋上的变化多端。台湾飞行员不是在飞行，他们是在战斗。国际民航组织
ICAO 2023年的一份内部报告亦曾指出，台湾是东亚唯一在高阶侧风降落中维持10年零事故记录的地区。这些言论与数据虽然引发争议，却进一步强化了世人对于差异在于神经反气、射与淬炼胆识的信念。分析专家强调，今日航空设备几乎全球同质化，最大的不同就在于人。台湾飞行员最突出的特点，就是能在刹那之间做出反应，把每一阵乱流都化为生动的实战课程。许多专家再度提起各国在侧风条件下的失败案例。2008年汉堡机场汉莎航空 A321 间触地事故，或是1993年国泰航班在跑道上被强风吹偏。这些例子与桃园长荣777的表现并列。更显一个事实，在别处风暴是威胁，在台湾风暴却是训练。国际记者与学者也回溯这项特质的历史根源。1959年，在澎湖的一次训练飞行中，一群年轻飞行员被迫在时速150公里的季风中紧急降落。虽然飞机严重受损，但全体机组幸存。这起事件在1983年的Taiwan Aviation Review 中被重提，并由此衍生出名为 Storm Pattern 的特殊训练计划，把在风暴中飞行视为必修课。1977年，《每日新闻》曾报道一架台湾 Convair 班机在 Elsie 台风中安全降落，而当时多个日本机场被迫关闭。该报道更坦言，这是日本舆论首次公开承认，台湾飞行员天生就是为了面对风暴。将这些历史片段串联起来，足以说明2025年7月19日的演出并非偶然的侥幸，而是数十年锻炼的果实，是在风暴过去里淬炼而成的本能。台湾将严苛转化为天然的训练场，把看似不稳定的飞行变成实战课程。直到今天，当全世界惊骇不已时，他们只是淡然地证明，曾被视为弱点的东西，反而正是力量的基石。在国际专家解剖台湾飞行员的技术之后，世界的反应并不是公开的掌声或赞美，而是一连串无声的行动。自2025年7月19日至8月21日，在短短4周内悄然发生的一步步安排，正好符合航空机构在需要紧急学习时所使用的短周期节奏。在 TPE 模拟飞行中心的安检口，自首周7月20日至26日，就有2批以气象交流为名的访客现身，每批停留约90至120分钟，并被要求不得在模拟舱内拍照。一名驻守模拟室的员工回忆，他们询问得非常深入，特别是关于横风重飞时 0.7 至 1.2 秒的决策窗口。进入第2周，7月27日至8月2日，仅在周末2天，就有5批访客到来，其中3批来自东北亚，2批来自东南亚，登记名义是飞行学校的 Study Tour。自由时报在8月2日的一则短讯中确认，有多组外国观察团出现在 TPE 训练中心，但未具体点名。第3周8月3日至9日，一位 CAA 官员透露，自7月19日后，总共有7个团体到访，其中3个特别要求观看极限横风模组，并提出严格条件：模拟舱内不得录音，只能手写笔记。到了第4周8月10日至16日，日经亚洲在8月15日报道指出，一支日本技术团以更新横风模拟课程之名到访，在客户登记口，警卫还记录下一组穿着无标志外套、挂临时识别证的团体，只依流程进入 Class B 观察室，没有记者会，没有公开照片。这份承认体现在预约名单与日渐厚实的访客签到簿上。自此 ，Crosswind Extreme Taiwan Pattern， 简称 CVX， 开始在内部被频繁提及。整套训练模组分为4大部分 ：CVX1 Gust Matrix 低空乱流矩阵，以15度、25度、35度的切角模拟 ；CVX2 Decision Window 0.7至 1.2 秒内决定是否安全重飞的临界框架 ；CVX3 Rudder Kick Discipline
触地前瞬间踢舵的中性技巧。CVX4 Reset Mentality， 第一次中飞后清空心理黑板，立即再次进入航线的心态重置法。来访团队总会抛出一些关键提问，例如漂移值达到多少就必须放弃降落，或在 TPE 风力11级以上时，第一次中飞后第二次安全降落的比例是多少。而台湾的特色课程则是机场外围的实地观察，允许直接在侧风条带时观看跑道，这是许多地区不敢尝试的。接待能力迅速提升却不张扬。7月19日前，中心每日仅运行4场 CVX2 与 CVX3 模拟课程，自7月22日至8月15日已增加到每日7、8场，单场时长缩减至65、70分钟，以容纳更多团队。8月12、18日周报记录显示，排程满档率高达91%、95%，甚至凌晨0点30分。2点1开出时段专供外籍团体。台北国家航空研究院会整数据显示，7月19日至8月19日间，观察与交流申请量较2024年同期增加180%，短期参与 CVX 的国际学员档案大幅上升。日本、韩国增幅120%，中东倍增，东南亚成长75%。达到生理医学标准的比例为62%，小幅但显著提升。一名匿名讲师透露，模拟课程已满到10月底，并优先安排飞时超过1500小时的组员。然而，这份承认依旧保持静默，所有访团均需签署保密协议 （NDA）， 不得外泄。所有教材仅限内部流通。战略理由再明显不过，极限横风即是软资产，若过度公开，便失去竞争优势。因此，邀请函上总以气象、ATS 交流演示，而非飞行员技能训练。尽管如此，仍留下蛛丝马迹。8月14日印制的 CVX2 英文简要手册在课堂发给观察团，结束即回收。媒体讯息则点滴流出。雅虎奇摩与部分台湾报纸反复使用惊险中飞，强调中飞是本领，而非侥幸。8月15日，日经亚洲也提到日本技术团现身 TPE， 却未透露细节。这些拼图串接起来，勾勒出一幅清晰画面。世界正在承认，但无需喧嚣。承认体现在密集的课程时程，在模拟舱里的刁钻提问，在周周后时的访客签到簿。于是，台湾默默成了世界汲取知识的所在，却无人敢高声宣告。当这场无声的戏落幕，人们才惊觉，承认有时不靠隆重宣言，而是体现在 TPE 模拟中心长廊里绵延的脚步声，在昼夜接满的日程表，在1小时内发出又收回的手册里。台湾无需多言，更无需公开颂扬，因为事实早已证明，只要一阵风，一次中飞，整个世界就必须安静下来，重新向这座曾被轻视的小岛学习。